换另外一个小老师呢再来演奏哈。Michael， 要不要点什么歌来热舞一下？你是最会跳了。给 Michael 考验一下，我们来一首《邮差先生》，好不好？你们一定没有听过的哈，这首是爵士的西洋歌曲《Please Mr. Postman》。那我们邀请 Michael 来热舞，等一下一首歌之后呢，要换我们团最帅的小老师要出来了哈。先掌声给 Michael， Please Mr. Postman。先休息一下，接下来呢，邀请我们团里面呢最帅的小老师啊，因为他现在呢考上台北了哈，所以呢比较少来演奏。今天呢，邀请我们炯龙上台。之后你要见到他就少了哈，就少机会，所以呢，他如果来演奏，大家要多来听听啊，多来听听。炯龙也是两首，好不好？你要不要准备一首啊？然后一首快的。哦，好，他要来一首是艾黛尔的嘛？艾黛尔的一首歌曲叫做 Rolling in the Deep， 那第二首呢？第二首我们要想一首 Can't Help Falling in Love， 好不好？
好不好？两首西洋的哦，今天呢比较有质感。好、哦，今天呢、有时候没有演奏太多的太热情的啊，有要穿插几首呢、比较抒情的啊、哦。先第一首呢 ，Rolling in the Deep， 第二首呢 ，Can't Help Fall in Love， 大家也听听看哦，两首西洋的歌曲，掌声鼓励，谢谢。我们酒农啊，来带来一首呢。这首歌我在算是一个西班牙哈、男高音叫做安德烈波切利啊，我有听过他呢演唱这首歌，找到了吗 ？Can't Help Fall in Love 啊，这首歌呢应该大家呢比较少听到哈、那我们今天呢带来这个什么版本好呢？酒农，你要什么版本的？慢的哈、一首抒情的，好的哈，一首抒情的，然后一首那个。比较快一点的啊、好，我们看这个版本。这个版本不是啊、不是。
好的话，热烈的掌声一下了哈。Can help fall in love， 我们的掌声给九龙一下了哈，谢谢九龙的演奏。